今天中午来炖猪脚，猪脚焯下水，料酒，把猪皮洗一下，主要是把上面的泡沫脏东西洗掉。猪蹄倒进高压锅，放一点葱姜、当归、大雪豆，不知道这个豆能不能煮软，一般我们都是头一天就把它泡着。好了，放下去。红枣、橘皮，来一点点料酒去腥味，来一点点盐，盖上锅盖炖个15到20分钟，上气后炖15到20分钟。哇，今天中午这个太阳还是有点大，你看这个玉米叶都晒卷着了，天气太干了，对吧？太阳太大了，叶子就晒卷着了。来弟弟弄一个萝卜，这个萝卜是3月份种的。哇，哎呦，这个太大了，这个太大了。哇，这一根起码都有2斤多3斤。再来弄一节山药，弄了一盆福豆，这个是泡过的，然后把壳剥掉了，我妈刚才剥的。哎呦，你看这个轻轻一掰就断了，已经泡了3天，现在来把这个胡萝卜用油炸一下。我爸特别喜欢吃这个，用这个来下酒特别的好吃。洗一下，捞起来，把水沥干。这个泡的时候是放在冰箱里面泡的啊，不是放在外面泡的。如果放在外面泡，泡3天就会泡臭。胡萝卜下锅，现在就这样炒，把水炒一下。表面的水干了差不多之后倒出来，锅里倒油，油温稍微热了，然后下胡豆，现在把这个萝卜和山药倒进去，盖上锅盖，再压个3-4分钟的样子。好了，这个胡豆已经差不多了，你们听声音，就这个响声，就说明它已经酥脆了。现在趁着这个胡豆的余温，再放一点花椒，一点点辣椒面，放一点盐，来一点点白糖。特别的好吃，炸出来之后它本身的味道就很香。高端的食材只需要简单的佐料，简单的烹饪，高端的食材往往要配合复杂的工艺。这个胡豆冷了之后更脆，好了，炖菜也好。葱花，啊，咋的？没眼？没呀。还是一锅水。你干了个？真去啊。全黑的，很好吃。
炸肉。这个汤太香了。好了。